让 AI 给我设计到人类历史上从来没有出现过的料理。地脉暴君赤尽肉绵。第一步，锻造大陆架，不是这什么意思啊？它能不能说的简单一点？就是把鸡腿去骨，给你们展示一下我精湛的刀工。然后把这个鸡腿皮朝下摆在案板上，我们现在要把豆腐给它脱水。这是我前几天刚买的豆腐啊，把冰箱调节到冰鲜档位之后，这个豆腐就不容易放坏。他让我把这豆腐压重物脱水24小时。不是豆腐是要打健美比赛吗？还脱水，我给它冲个碳。在家里啊，能想到最重的东西就是我自己的，我来给它压一下。哇，这个豆腐脱完水之后居然变扁了。下一步居然是要把豆腐绑到鸡肉里，好别出心裁的料理方式啊！这个豆腐是这样子把它塞到这个里面吗？怎么感觉这么奇怪呢？然后把这个肉用这个线给它绑起来。现在2根肉柱已经制作完成了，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把它腌制一下。这2根肉柱现在已经撒料完毕了，看着稍微有一点恶心，但是没有关系啊，我们看一下下一步是什么，在太空环境中腌制1小时。不，大哥，我家是宇宙空间站吗？还太空环境？哇哦，还真是。众所周知，真空低氧低压环境是有利于提升腌制速度的。上过太空的朋友都知道，太空的环境是近似真空且无氧的。这款海信高端套系璀璨的海信璀璨565U6真空头等舱全嵌冰箱，它的原创 AI 真空磁场保鲜技术可以实现低氧低压环境，还可以使用真空魔方、真空罐无限复制真空环境。不仅如此，还拥有565升的超大空间，平时1家3口1周的食材也可以轻松囤下。冰箱这种大件买的就是靠谱和放心，12年内坏了包修。对了，海信现在还有以旧换新活动哦。现在来调制一下岩浆酱1勺，豆瓣酱、蜂蜜2勺，番茄酱1勺，再来1勺辣椒粉，然后把它搅拌起来。感觉辣椒粉还蛮呛的，喝过岩浆的朋友可能都知道啊，岩浆它其实是辣味的。现在要把这个啤酒注入肉层之间。下一步，熔岩灌注，用这个裱花带把刚刚那个酱挤到鸡腿的里面。这个岩浆酱已经被我完全注入这个肉柱里面了，然后再把这2根肉柱啊给它放进去。哇，这个肉柱现在已经收汁完成了，配上旁边的火山岩，看上去非常的香。但是还有最后一步，地貌雕琢。AI 说啊，要用喷枪灼烧出金化效果。哇，你们看造菜的颜色特别的丰富啊，来尝一口。Was? Diese Schiffe, die Zunge zeigen einen Ausflug des Vollcomputers der Ukraine-Regierung。而且用海信真空盒腌制完之后，这个肉变得更加鲜嫩多汁。海信还是本次世俱杯的官方合作伙伴，选海信准没错。我刚以为那个是里面的什么东西拉丝了，原来是外面那个线我忘记夹了。不知道大家还想不想看更多疯狂的 AI 料理？是黑洞肉丸呢，还是量子佛跳墙？大家都可以写在评论区下方留言告诉我。下期视频再见了，大家。